就在人们还关注五毛钱，引发法国黄马甲运动，老百姓上街抗议燃油税涨价和马克龙经济政策的时候，或许忽视了非洲面积第三大国家发生的类似问题。穆叔了解到，苏丹老百姓上街抗议已经持续了第四天，起因和法国黄马甲运动类似，也是因为涨价。所不同的是，苏丹人抗议的涨价是面包。该国政府19日决定，一条面包的价格将从1苏丹镑上涨至3苏丹镑，大约从人民币1.4涨到了4.5，就是这3毛钱的差价，苏丹人不满了。于是从当天开始，从东部城市埃克巴拉到首都喀土穆等地，持续爆发了抗议活动。抗议至今已经持续了4天，很多地方出现了骚乱，开始有打砸抢和燃烧轮胎袭击警察的不法行为。总统巴希尔所属政党的办公室也遭抗议者纵火。苏丹反对党领袖萨蒂奇马赫迪12月22日对外表示，抗议活动已经造成22人遇难。苏丹政府对此当然要严阵以待，目前首都喀土穆的大学已经关闭，中小学也停课，就是担心年轻人上街参与。政府也在部分地区实施了断网，同时社交媒体网站也被关闭，防止抗议者利用社交媒体串联。苏丹为什么会突然发生这样的事？穆叔认为主要有三点原因。第一，阿拉伯之春的风潮随着法国黄马甲运动的刺激，在中东又有回潮。很多朋友是不是不认同这个观点，特别是不认同苏丹是阿拉伯国家？其实苏丹确实是阿拉伯国家，他们的人种也是阿拉伯化的非洲人，甚至苏丹本身就是阿拉伯联盟的成员国。不久前苏丹总统巴希尔还成为叙利亚战争8年来首次访问叙利亚的阿拉伯兄弟呢。在2010年那波阿拉伯之春的风潮中，苏丹也冒失了，但是被巴希尔迅速扑灭。而埃及、突尼斯、利比亚、叙利亚等国则比较严重。但这次虽然是因为面包涨价引起的，其实还是与阿拉伯之春的风潮随着法国黄马甲运动的刺激而春风吹又生有关系。第二，巴希尔统治30年，苏丹经济不好，政治分歧加大，社会矛盾激化。这点和法国黄马甲运动不同。黄马甲运动其实抗议的主要是马克龙的经济政策，虽然也有让他下台的需求，但基本上还是因为不满政策让他离开，换一个人上台会有更好的经济政策。但苏丹这次的街头抗议其实除了对政策不满之外，还有针对巴希尔30年统治不满的意味在里面。比如抗议活动除了老百姓之外，苏丹反对派纷纷加入，而且逐渐处于领导抗议的地位。这和法国的黄马甲运动主要是老百姓的民权组织不一样。苏丹政府逮捕了80多岁的该国反对派领袖法鲁克·阿布伊萨，就是最好的证明，指控他煽动反政府骚乱。对媒体宣布有22人在抗议中遇难的萨蒂奇·马赫迪，其实就是在30年前被巴希尔驱逐的前苏丹高层。这次他公开号召推翻巴希尔，或者至少让他交出部分权力，声称应该组造一个民族团结政府。第三，可能有境外势力介入。法国黄马甲运动基本上还是法国老百姓在闹，虽然持续了好几个周末了，但人数越来越少，基本上没有太大影响，也几乎没有什么境外势力参与推波助澜。而苏丹的抗议活动背后据说有境外势力参与，苏丹的情报部长就指责以色列摩萨德在幕后操纵，但是他也没有拿出公开证据。另外，巴沙尔所属政党的阿尔巴首费萨尔哈桑伊卜拉辛也说，抗议活动是协调和有组织的，并且要找到与之相联系的外国黑手。其实西方一直对巴希尔常年统治苏丹不满，在8年前因为该国达尔富尔发生了严重侵犯人权的事件，巴希尔还被国际刑事法院通缉。巴希尔则完全不惧西方，而且还对着干。不仅过去30年来一直铁腕统治苏丹，
而且最近苏丹议会还通过新的法律，允许他2020年接着干下去。以色列和苏丹关系不好，八年前以色列空军曾秘密空袭过苏丹港，将该港口停泊的两艘船只炸沉。据说当时船上装有运往加沙地带的武器装备，准备交给反对以色列的巴勒斯坦武装组织哈马斯。因此面对全国抗议活动，苏丹政府怀疑以色列幕后策划也是情有可原的。你如何看待苏丹人抗议？点击头像查看更多评论文章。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哎呦。